因为那个网络写了一首打油诗啊，诗的头影在两边，但是好像字有点看不太清楚。对不起啊。贺新春，祝贺华中科技大学乌光华校友会2017年啊迎春晚会。温存冬残暖意回，华科游子谢家归，有孝兄弟来添彩，领馆亲人送春晖。每位佳肴宫商满，清歌妙舞声色飞，盛况空前迎金鸡，海角天涯共聚杯。写不好见笑了，我先生还写了一个对联，在此献给大家。不好意思啊，今天是凑热闹啊，不是那么工整。上联吃金猴，华夏才俊，自东南西北中，同拼搏创佳境，发展不分国内外。迎雄鸡，温存校友，携男女老少幼，齐欢乐，庆新春。团圆何时在故乡，横平四海一家，